为了要推广减用塑胶，环境部7月拍算要伫咧全台湾40大夜市啊，还有传统市场推动示范减少塑胶。就亲像这店家袂当搁再主动提供塑胶袋互人客，台北的宁夏夜市也变做全台湾头一个减用塑胶的示范市场。 民众西夜市啊，是去菜市啊，定定双手提满物件甲塑胶袋啊，累积起来塑胶袋的量真侪。为着推广减塑，环境部要伫7月份开始伫各县市，经40个夜市啊，也是传统市场示范减少塑胶袋的使用量，大商袂阁主动提供塑胶袋啊。 如果这是一个趋势，我们就变成势必要走向这样。如果是这样的政策，就要自己带啊。 自从2002年开始，政府就开始推行限塑政策。目前拢总有14类场所袂使免费提供塑胶袋啊。根据环境部的统计，这20年来购物用的塑胶袋啊用量为每年200亿个降到2022年100亿个，减量达到5成。虽然效果袂歹，不过夜市啊甲传统市场购物用的塑胶袋啊用量差不多占5成以上，煞无列入限塑管制。所以环境部研究要扩大限塑场所，先推动自愿性减塑了后续再用法令来管制，并无要求购物用塑胶袋要付费才能取得，而是用鼓励的方式来改变民众的生活习惯。由各县市政府考量当地市场的特性，透过宣导、奖励等各项措施。 规划推广，本来就已经禁用免税餐具的宁夏夜市啊，互人选做全台湾头一个减塑示范夜市啊，大商会做伙推撒优惠的活动。袋子真的是用太多了，其实就是你买一个，然后你去别摊的话，然后就是一起放在一个就好。消费者只要带提锅或者环保杯来，我们帮你打9折、打8折。那消费者也乐意来带着环保街一起来跟我们做公益。环境部表示，联合国曾研定全球塑胶公约，向渐渐减少使用塑胶，以零废弃而且落实重复使用来达到减塑的目的。台湾必须甲国际同款，伫市场夜市啊，购物用的塑胶袋的使用量大，通透过宣传无主动提供塑胶袋啊，来鼓励民众家己穿购物袋也是袋物件，创造市场减塑的习惯。记者综合报道。